6400085513085511054，你知道这些数字背后的含义吗？这一串串数字是人民警察的警号，也是被重启的警号。警号的重启意味着什么？警号相当于一名警察的身份证，通常会跟随着他们直到退休。当一名警察牺牲时，他的警号也会随之被封存。如果有一天这枚警号被重新启用，就意味着他的血脉后尾继承了他的事业。实际上，被封存或重启的警号远远不止这些。人民警察是和平年代危险最大、牺牲最多的职业。公安部门数据显示，2022年，公安机关共有308名民警、179名辅警牺牲在工作岗位上。封存是铭记，重启是传承。一枚警号的重启，早已不再是一串简单的数字，而是一枚勋章，一座丰碑。警号重启延续的是生命，更是使命，向他们致敬。